做了之后，你看这个脸上一边大一边小，这样看看其实还好嘛。不一样，这边高，这边低，你看。你说脸颊这个地方？对啊，你看这里这么高，还有这边形状不一样。肉眼其实不是特别能看得出来，就可能这边会鼓出来一点，对啊，是吧？然后这边稍微这是平的，这边是拱的。王女士说，术前医生告诉她，做完全脸脂肪填充之后，20天可以消肿，30天可以正常活动。可现在距离手术已经40天了，她觉得脸还是肿的。这两边有硬块，这边有这么长，这样我能摸一下吗？可以的。这个地方是吧？这个地方是。你看这个皮哪里是这样的？是不是？这边呢？这边也有啊，你什么这里？这是骨头吧？不是，这是硬块。王女士说自己去公立医院看过，检查结果是脂肪纤维瘤，而这些问题在术前都是没有的。而最让王女士担心的是，术后总感觉头顶有异响。这个头一连，你看我一动还有响声，真的有响，响声。这就是我们能听到吗？还是你自己感觉到有响声？我自己听得到，就感觉什么响声？就像2个玻璃球就这样碰碰，就擦的响。王女士认为，术后身体出现的这些问题是全脸脂肪填充手术引起的。她带记者找到了杭州美莱美容医院。但凡是动过刀的，那么在术前知情、手术以前，在知情同意书以及术前，我们都有跟客人明确告知，动刀手术、开刀手术，它都会有一个恢复期，会有一个肿胀期。那么一般情况下呢，肿胀期是在1到3个月，那6个月的话呢，大概呢是差不多基本上定型，是这样子一个情况。所以说现在呢，差不多40多天，其实还是在一个恢复期的一个过程当中。吴医生说，王女士做的脂肪填充项目，其实就是将大腿内侧的脂肪抽出之后，通过手术填充在面部。王女士反映出现硬块属于正常的结节，随着后期恢复，这些结节会慢慢消退。至于王女士说头顶有异响，以往经验来说呢，它是第一例，它的确是第一例，因为是这样子的，因为你说，所以我才会建议她呢，我们陪同她去公立医院，我们详详细细的。当时也跟他讲的，去拍一个脑部 CT， 拍一个磁共振，我们来把问题点先要找出来。现场经过沟通，王女士同意先让医院的人陪自己去3甲医院进行检查，等检查结果出来之后，双方再进行协商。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